做 real reason why I'm doing music， 能在我的行列做出西亚共性 get a little fusion。现在的我必须用 that 不能后背，就是成为在下也得继续写完 gotta know that。虽然习惯说给听与你们听不懂，但是相信呢有今天 you can feel me in my tongue。的确有些困难，但是带着 smile， 假装没有受伤，没有难过，继续笑。我的 pen pal 一起 get well， 给了 hug， 给了 my style， 失败 fail， 你的 stay down， 不要忘掉，别逼了，只放下我的 my ground。科学道理必须自己领悟，坏人对方才能不断进步。三个半影就 run into you， 为了平凡，现在变得进步。怎么样，他的 rap 的实力，他的能力，在这舞台上的表现力，今天你觉得怎么样？ I don't know. It's so really, I think 马伯骞 number one rapper in China. Because he's really good boy and a big professional. Yesterday I work with you very long time. He's very great man.Very cool man, really. I think he need to win. He's winner. Thank you. 因为我的英语不好，所以我要请马伯骞自己把迪玛希刚刚夸他这段话自己来翻译，好不好？啊，哎，这样很尴尬哎。因为我只是个老太太，就是马伯骞他说了什么？他说我特别差，然后他说我这个人也Number one rapper in China， 就是马伯骞是中国最好的 rapper 之一，对不对？我没听错的话，哎，我怎么一下又会英文？洛杉矶的老太太啊。那你跟 Dimash 合作，很多人弹幕上说了，节目组到底是恨马伯骞还是爱马伯骞？上周跟花花，对不对？这差不多先燃爆，今天又是燃炸，有压力吗？其实有，就是其实又爱又恨。但是我觉得他们是一次再让我去一次一次去突破。花花上周他让我去突破一首，去挑战经典，这个其实我一开始是非常恐惧以及抗拒，但是我做到了。这一场呢，就是说我们完全去唱一首跟 rap 毫无关系的东西，让我加进去，然后又是一次突破，所以真的是再一次站在一个巨人的肩膀上去完成一个作品，真的是我反正很荣幸，我真的特别特别荣幸，感谢感谢，真的感谢 ，Thank you， 真的。这个巨人不只是音乐实力上的巨人，迪玛希本人就是一个巨人，他有一米九一，因为任何身高超过1.75米的成年男性对我来说都算是巨人。谢谢。好，我们再次有请我们的小五，还有我们的周震南。怎么了？赵英俊。